喉咙里卡也咳嗽了啊。这一个火箭，哇，升空了，升空了，马斯克昂着头啊，看着火箭升空啊，火焰就这样灌下来了灌下来了灌下来了。关键问题我们还没得到答案，前面征求答案这个是升空啊。那么到了月球上回来怎么回来呢？这个火箭怎么起来？怎么加上燃料？怎么升空？一直没得到答案呢一直没得到任何人的回复如果这个问题交给马斯克，马斯克怎么回答呢？那叫马斯克怎么回答呢？好像马斯克没搞那个登月但是他就想着要移民殖民火星了。如果到了移民殖民火星以后，有的人后悔了，想回来的时候，那个飞行器怎么起飞呢？因为地球人目前的技术也就地球上的技术不可能就是带着一箱的一火箭的燃料带过去然后到了火星上，用地球上带过去的燃料把它干一天会升起来，你说是不是所以这个悬而未决的答案呢，目前还没有人回答还没有人能回答这个问题至少目前我还没收到有人回答这个问题如果实在是一直是搞不出来呢，很可能这个是造假假的是一个假的一个命题好先这样先这样再说